着我没尝过。不是。臭豆腐了吗？啊？臭豆腐你尝了吗？对呀。臭豆腐，那小尖尖没了。小尖尖又来了。走了？还没走了，没有了。买了什么样？都尝了吗？一样。大盘没的。大盘没的。然后我去尝一下，你觉得哪个好吃？我昨天是别人换过来的，知道吗？别人打牌不要给我，那个，不然我哪有兴趣？那我来尝，你们都不是推荐，让我来尝。我要不是吃过，能一年吃5只。怎么？你要只要4张了？我从100，只要4张对不对？140吃到现在200。我那边还要多久？很脆，没有他家那个脆。啊？是他那个脆吗？你干嘛？等我这个学会，等我开店了是吧？再把那个上给我，我都学会。反正交给我，人家有干交给我，交给我。小孩马上挺好带的。然后我说，我第一次在这儿来，我现在挣的不都给他挣的吗？3个。大的无所谓。哪一个？刚好。大哥买了5个，你要承认，550。我的3个是正好够吗？有。为啥买一个大的？一下吃2个。必须趁热吃。珍惜收款15元。哎呦，好！今天来那么多。微信收款5元。小贝都是行，玻璃过来就有，要一个，一个过来就有。我要这个。有过来有。我靠，菠萝我就行了，我看你有这个。多少钱一个？微信收款5元。来不及，微信收款5元。给他了3块，有。5块钱哈。哎，昨天给他20，今天给他3块。谁的？小哥直接扫，直接3面都可以扫啊。哎，等下，我凑一个。微信收款5元。拿个什么来了？你都不吃好的，滚！你配食吗？这是2个，方圆10里车门口。